你真的觉得现在的新闻可以让观众看到世界的全貌？无声讲述着流言蜚语的可怕，不过是只言片语掩盖真相的笑话。黑夜里的阳光注定会被谋杀，这世界太嘈杂，来往的人啊，谁会在乎自己无关的事是真假？凋谢了的那朵花，带走了无常变化，从此我的世界里只剩黑暗啦。诡辩着呐喊，说着看法，好像亲眼见到事情的发生变化。挥洒大气，他说要口诛笔伐，我该要如何证明我并不虚假？难道真要我剖开血肉做一幅画，给我的身体留一大道伤疤？救救我吧，救救我啊，快死啦！有一只知更鸟要被杀死了，黑的白的灰的在混乱中消失不见了。别人做什么你们就跟着做什么，你们求证过吗？为什么你们都是发现了他独立的新闻？媒体就这么说吗？在我没有说之前，你们就希望他死。大家都希望他死，舆论媒体也希望他死。你们拿被你们自己建造的媒体去任意断定人，你们可以随便贴别人标签，你们有没有想过你在无形之中也杀了人？太喧哗，纷繁又复杂，每个人都负重千斤，跋涉万里长大，嬉笑怒骂的浮夸，埋葬阴暗的表达，不过是小丑在舞台气气不敢说话。这世界太喧哗，伪善的人啊，戴着面具扬起笑脸推你下悬崖，铺天盖地的绞杀，人为言轻的挣扎，自少之间踏别人尊严的快感啊。正义这挥舞着双臂，行动起来这里却是公平正理，自以为是的开启讨伐，他们要用何种方式来肆意抹杀？好像我从没出现，被当作哑巴，不曾想过文字也会有千种解答。我该知道，我也明了，可是啊，有一只知更鸟快要死掉了，被金钱扼住的喉咙缓缓窒息了。我不说话也被恶意无限放大。言葉は時として凶器になる。ナイフなら気にならないくらい重く鋭く心をえぐってくる。この目も口も手も誰かを傷つけるためにあるわけじゃない。誰かと喜びを分かち合うために、誰かの幸せをかみしめるためにあるんじゃないのか。太虚假，冷血傲慢呐、啊！你你多久死了？谁还不是利益的一颗棋子呀？你有听到有理？まずは自分を律して、磨いて作っていくのが大切なんじゃないのか？不过这是一场荒诞不经的笑话。有一只知更鸟已经死去了，谁又会在斗争中变成下？他透过镜头去观察细节。
坚强。他说别放弃的给我坚强，我只想放弃一切不顾脸，连低头做个懦夫，却被他抓住拉出黑暗，叫我一定挺住。那些痛苦留在心里本该根深蒂固，现在被我狠狠丢出，变成长生世界。不管有多少黑幕，他们何时原形毕露，都会等风来，等光来，等他来，不会做出让步。现在请你放我过来，这是我的愤怒。这个坚强奖送给我最坚强的人，我在等，你们是我坚强的后盾，我也作为你们坚强的人，希望得到这张奖状的朋友也在未来的道路百毒不侵，没有什么可以伤害你，你最最坚强。我想对你们说，我们一起坚强。